我们今天来聊一个话题，它延续了上千年，深刻地影响了无数人的命运。这个话题就是缠足。它不只是一个过去的名词，说真的，它更像是一面镜子，能让我们看见一个时代里人们对于美、对于社会地位，甚至是对于女性有着怎样的一种看法。所以你看，这马上就引出了一个特别矛盾的问题，对吧？一种会带来巨大痛苦，甚至是终身残疾的习俗，到底是怎么回事？能摇身一变成了整个社会追捧了上千年的美的最高标准，这背后到底有什么样的逻辑？咱们今天就来一起把这个谜团解开。好，要搞明白这件事，咱们就得先往回看，看看这个习俗的根到底扎得有多深。你要知道哦，这可不是什么一阵风的流行，它就像一棵大树，在历史的土壤里长的是根深蒂固。1000年，你没听错，整整1000年。这是什么概念？大概是从宋朝那会儿开始，一直到20世纪，一代又一代的女性就生活在这样一个世界里。这么长的时间，就说明这事儿早就不是什么个人选择了，它已经完完全全的成了整个社会文化和结构的一部分。那么问题来了，费这么大劲，忍受这么大的痛苦，他追求的到底是一种什么样的美呢？咱们先别急着评判，先试着站在当时人的角度，去看看他们心里那个最完美的、最理想的样子究竟是什么。他们给这个理想起了一个听起来特别美的名字，叫金莲。这个词儿啊，指的就是那种经过精心尝果之后的小脚。它不仅仅是一双脚，它代表的是那个时代对女性身体的终极审美想象。你看啊，这种美它不是模糊的，它有非常具体，甚至可以说是苛刻的标准。一双完美的金莲要满足4个字：小、直、尖、弓。其中最重要的就是那个小字儿。小到什么程度呢？最好是3寸，这就是我们常听到的3寸金莲。这几个标准合在一起，其实勾勒出的是一种非常极致，甚至有点病态的美学。好了，我们大概知道它是什么样了，但更关键的问题是为什么？为什么会这样？这就触及到核心了。因为缠足这件事，它的意义远远不只是好看这么简单，它其实深深地嵌在了当时的社会价值体系里，这才是关键。缠足啊，它压根儿就不是一个单纯的审美问题，它更像是一张通行证，一张社会名片。你想想，一双小脚，它在无声地告诉所有人，这个女人家里有钱，她不需要干活，它也是一张通往好婚姻的门票。它代表着高贵、文雅，甚至在更深的文化层面，它还被看作是女性品德和顺从的一种体现。所以你看，这就导向了整个事情里头最核心也最让人觉得拧巴的一个悖论。咱们来看这个对比，一边是实实在在的社会好处，能嫁个好人家，能提升家庭地位，能被人看作是有教养的；但另一边呢，是毁灭性的身体代价。走路都走不稳，一辈子都要忍受疼痛，甚至还有感染死掉的风险。为了换取那张社会的入场券，付出的代价是身体的自由和一生的健康。那么，这么一棵长了1000年的参天大树，后来是怎么倒下的呢？它肯定不是一夜之间就消逝的。咱们来看看，到底是什么样的力量，最后终结了这一切。推动变革力量其实是多方面的，可以说是内外夹攻。一方面，西方的思想传进来了，带来了完全不同的关于健康、关于自然美的观点。但我觉得更关键的还是来自中国内部的反思。当时的改革者们提出了一个振聋发聩的观点，他们说，缠足让中国的女性变得羸弱，母亲弱，孩子就弱，整个民族就都弱了。在那个救亡图存的年代，缠足的意义突然发生了180度的大转弯，它从美的象征一下子变成了国家衰败、民族耻辱的标记。你看，这个时间线就特别清楚地告诉我们，要改变一个根深蒂固的习俗有多么不容易。从19世纪末，最早有民间的团体开始呼吁，到清政府不情不愿里的发个文件劝大家别这么干了，再到民国成立后用法律明令禁止，最后到20世纪中期才算基本把它给根除了。这前后是几代人花了半个多世纪的时间才完成的思想解放。好啦，历史翻过了这一页，
但是这件事儿就这么过去了吗？这段漫长的历史到底给我们留下了些什么？金莲的消失对我们今天理解所谓的文化和社会规范又有什么样的启发呢？我觉得这可能是整个故事里最能给我们力量的一点，那就是没有什么所谓的规矩是永恒不变的。你看，即便是像缠足这样强大到控制了人们1000年的审美和行为，当新的思想、新的社会需求来临的时候，它照样会瓦解。这恰恰证明了所谓的美其实就是一种社会共识，而共识是完全可以被改变、被重新定义的。最后，我想把一个问题留给大家一起思考。都说历史是一面镜子，当我们回头去看金莲这段往事的时候，我们其实也是在审视自己。那么在今天，在我们的生活里，又有哪些看不见的标准，哪些无形的缠脚布，在悄悄地塑造着我们对美、对自己的身体，甚至是对一个人价值的看法呢？